然后就全都中毒了。我们一个班呢全中毒了，眼前五彩缤纷的那个色彩，哗就过去了，哗就过来了，就那样。您看过小绿人是吗？我没看过小绿人，但是那色彩都好像泼那个油漆。老爸，走啊，采蘑菇去，采蘑菇去。蘑菇蘑菇躲在市场的这是啥？啊，还真是棕色的。这种你看这种树棵，它那个草盖，它跟被子似的啊，它不在表面。哎，慢点，没事，你我扶着你。爸爸，这个草窝里头有2个小蘑菇，站了一小会儿就累了啊。那您看车吗？我看车。咱们还得往这个方向走。红伞伞，白杆杆，吃完糖板板。这个是能吃的，这个叫红菇。真不知道，这X月看着吓人。还挺多种类哈。听说了，1/3都是不能吃的。